诸子治家格言：黎明即起，洒扫庭除，要内外整洁，忌荤便习，关锁门户必亲自检点。1. 周宜范，当思来处不易，半丝半缕，恒念物力维艰。一味与筹谋，无宁可而绝井。自奉必须简约，宴客切勿流连。器具直而洁，瓦否胜金玉，饮食约而精，原书越珍馐。勿营华屋，勿谋良田。三姑六婆，识淫道之美，避美妾娇，非闺房之福。童仆勿用俊美，妻妾忌艳妆。祖宗虽远，祭祀不可不成；子孙虽愚，经书不可不读。居生务其简朴，教子要有一方。莫贪意外之财，莫饮过量之酒。与肩挑贸易，无占便宜。见穷苦清零，须加温煦。刻薄成家，礼无久相；伦常乖舛，利见消亡。兄弟叔侄，须分多润寡，长幼内外，以法肃辞严。听父言，乖骨肉，启事丈夫。重资财，薄父母，不成人子。嫁女则家婿，无所重聘，娶媳求淑女，勿计后怜。见富贵而生产荣者，最可耻；遇贫穷而作骄态者，见莫甚。居家戒争讼，讼则中凶；处世戒多言，言多必失。勿视势利而凌逼孤寡，无贪口腹而自杀生情。乖僻自恃，悔悟必多；颓灰自甘，家道难成。侠逆恶少，久必受累；屈至老成，急则可相依。倾听发言，安知非人之赠诉？当忍耐三思，因事相争，焉知非我之不是？须平心暗想，施惠无念，受恩莫忘。凡事当留余地，得意不宜再往。人有喜庆，不可生嫉妒心；人有祸患，不可生起信心。善欲人见，不是真。善恶恐人知，便是大恶。见色而起淫心，暴在妻女；逆怨而用暗箭，或焉子孙。家门和顺，虽庸孙不济，亦有余欢；国客早完，即囊橐无余，自的至乐。读书志在圣贤，为官心存君国。守分安命，顺时听天。为人若此，恕乎敬焉。